各位评审老师大家好，我们研究的题目是人文荟萃香草植物萃取物之防蚊效果评估。花莲县为农业县，最多的就是小黑蚊。我们利用校园中的香草植物萃取出精油，制作成精油防蚊液。我们先用精油防蚊液到野外做野外防蚊试验，在野外防蚊试验时发现有很多外在因子造成实验的结果变数很大，于是我们就求救于老师，辗转遇到了台大的黄教授，教我们如何养殖埃及斑蚊。之后的一连串实验，我们都是使用埃及斑蚊来做实验，同时我们上网收集防蚊产品以及精油萃取的资料。我们从黄教授手中拿到了埃及斑蚊的虫卵，之后经过11天，它就会羽化成蚊。我们将雄蚊与雌蚊分开，利用雌蚊来进行 GB 实验。我们以水蒸气蒸馏的方式萃取校园中的香草植物，分为精油及纯露。纯露的部分是因为它的植物精油含量较少，所以只能用纯露来进行实验。这是我们从校园中采集的13种香草植物。我们以水蒸气蒸馏的方式来萃取香草植物，从采集叶子到蒸馏完成，得到了精油及纯露。这是我们以水蒸气蒸馏方式得到的精油及纯露。这是香草植物精油的萃取率，从柠檬胺到迷迭香，它们的精油含量较为明显；则到手香到小花曼泽兰，它们的精油含量较少，所以只萃取得出纯露。精油的部分则以柠檬胺的萃取率最高，高达 1.90。我们将萃取出的精油或纯露配制成3种不同形态的精油产品，第一种是水溶液形态，第二种是乳液形态，第三种是微胶囊形态。首先，我要介绍水溶液形态，它可分为单方及复方。单方水溶液我们是根据文献的建议使用量3%到5%，而本实验为考虑安全性及有效性，则已配置3.5%的精油防蚊水溶液进行 GB 实验。接着我们做了单方水溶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对埃及斑蚊的 GB 实验。精油的部分我们发现它的防蚊效果是比较好的，其中又以柠檬胺、樟树的效果更加明显。纯露部分是香椿的时间最长，但效果都较精油差。接着进行复方精油水溶液的配置，我们配置了3种复方水溶液。复方精油一是以市售参考小博士的配方，以这5种精油配置而成。复方精油二是以复方精油一加上樟树精油配置而成，而复方精油三则是以复方精油一加上香椿纯露配置而成。复方水溶液精油防蚊配置的过程及复方精油一、复方精油二、复方精油三的成品。再来，我们以成品对埃及斑蚊进行 GB 实验，发现效果都比单方水溶液的 GB 效果好。其中将3种复方精油相比，加入樟树精油的复方精油二效果较为显著，甚至比市售的小博士防蚊喷剂更好。我们还发现加入香椿纯露的复方精油三和小博士防蚊喷剂的效果相去不远。接着介绍第2种形态的乳液型防蚊液，我们以防蚊效果最好的复方精油二配置了3.5%及10%的精油乳液。这是乳液型防蚊液的配置过程及3.5%和10%的精油乳液成品。而我们也对成品做埃及斑蚊的 GB 实验，将2种精油乳液做比较，发现含10%的精油乳液效果最佳，甚至比市售含量相同的欧护植物防蚊乳液效果来得更好。接着介绍第3种形态的微胶囊型防蚊产品，将防蚊效果最好的复方精油二添加1%的海藻酸钠后，慢慢滴入含5%的氯化钙水溶液中，即得微胶囊型防蚊精球。这是微胶囊型防蚊液的配置过程及直径2毫米、0.2公分的微胶囊成品。我们把成品拿来对埃及斑蚊做 GB 实验。我们将前面几项防蚊产品的形态做比较，发现复方比单方好，以复方二配置10%的精油乳液，又比单方 GB 效果多了2倍以上。而防蚊精球是这3种形态中 GB 效果最好的，甚至比单方提高了 4.5倍左右的效果。基于上面的结果，我们进行下面的讨论。
我们先以水蒸气蒸馏的方式萃取校园中的植物，发现味道较浓厚的植物并不见得萃取出精油来。由此可知，植物味道的浓淡与精油的含量没有绝对的关系。我们应该收集更大量的植物，或是用其他的萃取方式来萃取精油含量较少的植物。我们先用单方精油防蚊液对埃及斑蚊做 GB 实验，确实可降低埃及斑蚊叮咬的意愿。我们再将单方精油防蚊液以相同浓度不同比例的方式制作出复方精油防蚊液。复方精油防蚊液的 GB 效果比单方精油防蚊液的 GB 效果还来得好， GB 效果几乎提高一倍，因为复方精油防蚊液中的混合精油可产生协同作用，提高防蚊的效果。再来，我们将水溶液形态 GB 效果最好的复方二精油防蚊液制作成乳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乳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比水溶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 GB 效果还来得好，因为乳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可以将精油缓慢的释放，提高防蚊的效果。这个是我们产品中最稳定的产品。我们乳液形态的防蚊产品优于市售的防蚊产品，因为市面上已经有在贩卖乳液形态的精油防蚊液，我们希望可以找到新的防蚊产品。我们试图将复方二精油防蚊液制作成微胶囊形态的精油防蚊液。初步，微胶囊形态的精油防蚊液是整个 GB 实验中效果最佳的一项产品。日后我们希望可以再将微胶囊微细化，甚至可以做成香包或是芳香剂，提高使用的便利性。这次我们最大的收获就是可以将实习课所学到的技术与技巧运用于防蚊产品上面的制作，像是蒸馏萃取，我们在化学课中有学到初始房的蒸馏萃取，及在加工中有学到的乳化作用。我们将食品分子料理常用的微胶囊包覆技术运用于防蚊产品上面的制作，可惜我们操作不够熟练，产品的直径需要再调整。在实验当中，我们有发现新的防蚊产品香椿。香椿是一个很好的植物来源，同时也具备着防蚊的效果。小花曼泽兰为植物之癌，我们试图想化腐朽为神奇，从小花曼泽兰中萃取出精油，可是小花曼泽兰中的精油含量不多，我们想用其他的萃取方式来萃取小花曼泽兰中的精油，接着做它的 GB 实验，进一步探讨小花曼泽兰与精油之间的关联性。以上是我们人文荟萃香草植物萃取物之防蚊效果评估的研究报告。